有的庙拜的华主公是牛公姓驾呢，张公圣者呢，盐水大族谱啊，对呀、这庙叫什么庙忘记了？供奉的主圣华主公是张公圣者呢，啊，庙叫张圣公啊，圣人的圣，公庙的公，然后他是张公圣者，公婆的公，张公圣者，他们称为叫华主公。